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第5节咳嗽与咳痰。那咳嗽与咳痰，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病因，这个大家太熟悉了。那肯定第一个病因是呼吸系统的疾病，而且这个也是最常见的病因。比如说我们的肺炎感染了，那或者是我们经常说这个老慢支，那老慢支一般都是谁得呀？我们在内科学里边会学，都是老大爷们、老烟民，然后经常的每年发作3个月，对吧？常年的这种咳嗽，咳大量的这个痰。还有我们的 COPD 是什么？这也是在我们的这个内科学里边会学，那它就是我们的这个慢阻肺，慢支就是慢性支气管炎，再往后发展下一个疾病演变成 COPD 慢阻肺，它会出现我们的这个肺气肿的症状，也就是说我们的肺里边的肺泡无数的肺泡它变大了，过度的充气了，那么导致整个这个肺部都变宽了，变大了。那从侧面看就会像桶状胸，就是前后径会增宽，整个这个胸看起来像一个圆筒状的。那还有支气管扩张，就是我们的这个支气管它变宽了，变粗了，那里边就会产生我们的痰液，所以它也会有咳嗽咳痰。还有肺结核，那肺结核这个对应我们的中医的这个疾病是什么呀？就是我们的这个肺痨。那肺痨我们想从中医学的角度来讲，肺痨它的一个本质是不是阴虚阴虚为本。那阴虚有什么症状咳嗽卡痰潮热啦，低汗啦，低热了，然后这个盗汗了，对吧？那这些都是肺结核的这个症状，它也有咳嗽，有咳痰。好，肺部的肿瘤当然会有咳嗽啦。哮喘我们说的会有伴有哮鸣音，那还有呼吸困难，当然也会有咳嗽、咳痰的这个症状。异物吸入，比如说你突然间吃到了这个米饭粒呛到了我们的气管里，你是不是会马上的咳，用力的咳，要把这个异物给它咳出去这就是异物吸入。好了，那这个胸膜的疾病，气胸会导致我们的肺脏怎么样？会变小，那导致我们也会咳嗽，肺部也会咳嗽，还有胸膜炎，都是一个道理的。好，心血管的疾病，那心血管疾病呢，这个方面呢，和我们的这个内科学联系非常的紧密。那它有什么特点呢？肺水肿为什么会有咳嗽好，那我们想想肺水肿，我们先从字面意思上来翻译一下，肺被水给包裹了，或者是肺里边充满了水，那么它变肿了，充满了血液变多了，所以会导致我们的肺水肿，是不是？好，那么肺水肿，想想它是不是里边会有痰液呀？所以它会有咳痰。那我们的急性的左心衰会有一个非常典型的，后面我们学的它的痰的特征是咳粉红色的泡沫样痰。好，所以它对应的是左心衰。那么左心衰，左心上面我们是心房，下面是心室。那左心房和左心室之间有一个瓣膜，就是它的开关门的这个瓣膜叫什么呀？叫二尖瓣。好，所以二尖瓣狭窄，那简称叫二狭。二尖瓣长在哪里呀？长在左心。所以二尖瓣狭窄左心衰它都会最后导致我们的肺水肿的这个症状。这个后面我们会详细的再讲。那包括有肺栓塞、肺部堵塞了，那它也会有咳嗽、咳痰的症状。好，中枢神经的疾病，脑炎了、脑膜炎了，那么这个也会刺激我们的咳嗽的症状。好了，还有习惯性慢性咽炎，就这种是不是可能有的人就是习惯性的咳嗽，还有药物的一些因素导致的。好，这个了解一下内容就可以了。那么下面我们来看这个问诊的这个要点。第一个，它跟发病的年龄是相关的，婴幼儿呛咳，那么多半婴幼儿是异物吸入。比如说我们这个笔一个笔帽，它可能会呛进去了，它会咳，对不对？它吃了不该吃的东西，或者是一个小花生米或者是一个枣核，是不是？那么这种它都可能会造成我们的异物的这种吸入，婴幼儿比较多见，小孩子不懂事情，然后误吸入了一些东西。好，青壮年的长期咳嗽，我们说了，青壮年它的高发的疾病是不是有一个肺结核？是不是那么肺结核一般在我们的中学呀、高中大学那么这个年龄就是学生时代的这个年龄呢，那么它的发病率还是比较高的。那还有支气管扩张，它会咳大量的痰。好了，又是年过40，这个年过40不仅在我们的诊断学里边要学到，那在内科学里会反复提到的。那年过40岁以上的这个长期吸烟的男性，那好，
一看到，首先40岁，好了，我们说了，40岁要想什么？想什么癌症，是不是？所有的癌症可能都会侵犯到40岁以上的人群。那40岁以下的相对来说比较少，但是现在有着30多岁的人，那么发现了有什么肿瘤啊，有些乳腺啊，或者是这个肺部的肿瘤啊，也是比较多见的。所以我们以前经常说，这个20岁是拼的是这个学历，30岁拼这个能力，是吧？到40岁拼财力。那这句话到底什么意思啊？就是40岁你拼财力，你要有足够的钱，才能为以后你自己得病了看病做打算，是不是？那到了50岁拼什么？拼体力。60岁呢？60岁就拼精力了，是不是？70岁拼什么呢？70岁就是要一会儿我们学的，我们整个的这个过程当中要学的这个写的这个病历啊，拼病历了。那到了80岁，80岁就看看黄历了啊，多少枚啊，是不是啊？就是这样的过程。所以说我们这个40岁。一定要注意这个年龄段啊，太好的一个做题的一个思路了。好了，那么长期吸烟的这个男性，吸烟跟什么有关？呼吸系统的疾病。我马上想到呼吸系统疾病。好了，慢支、肺气肿，是不是我们说了，老大爷们、长期的老烟民们，慢支、肺气肿的这些症状啊，当然还有肺癌。好了，那么青年的女性，那么支气管内的这个结核，青年嘛，青年我们就跟这个结核相关。好了，那咳嗽的性质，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考点。咳嗽有干性咳嗽和湿性咳嗽，什么意思啊？干咳就是没痰，干的，就是单纯的咳嗽，或者是痰量非常的少。那么这种我们来看一下，急性的咽喉炎、急性支气管的初期，那么还有我们的气管受压迫。好，或者是我们的气管的这个异物，或者是肿瘤，还有轻症的肺结核。好，我们发现它的特点，要么是急，要么是轻，包括这个气管受压迫和气管的异物，那么这个是不是也都是属于急症的范畴？想气管我能长期受这个压迫吗？气管我能长期里边会存在异物吗？这个是不太可能的，是不是？好了，那么还有这个轻症，所以大家就这样记，急症或者是轻症。那么这个时候呢，那么它一般的咳嗽是没有痰的，或是痰量非常少。那还有就支气管的这个肿瘤，那其实它在早期的时候，那我们一般也就是干咳啊，或者是痰中带有血丝啊，或者是有金属样的咳嗽的声音啊，这是它的一个特征。好了，那么这个我们就记2个字，急轻可以了。那下面我来看湿性咳嗽，湿字带什么？带3点水啊。顾名思义，它是有液体的存在的。那它见于什么？咳嗽伴有痰液，这是湿性咳嗽。好了，那么咳嗽伴有痰液的湿性咳嗽见于什么病呢？这几个病，肺炎有炎症啊，那么肺部有炎症了，所以呢，那么它会有我们的这个大量的这个痰液卡出。慢支我们说它的特点就是慢性的咳痰喘，这是内科学里的知识啊。那么咳痰喘痰，顾名思义，它长期慢性的咳嗽，当然是大量的痰液了。好了，肺脓肿，那我们来想一下肺脓肿。那么脓肿它的特点，脓腔，那它卡的必然应该是黄色的这种痰，是不是脓痰吗？好，支气管扩张，那我们来看一下，通过这张图。我们这个支气管，这是我们的这个CT 的这个纵切面的这个图。那来看一下支气管，我们说正常的是这样竖着长的，对吧？就是我们这张图是这样竖着分叉，像树枝一样的啊。那我们来给它这样切，就是横切面啊，这样切。那切完了之后展现的 CT 图是这个样子的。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支气管的它的一个直径啊，它的直径。好了，那如果是支气管扩张的话，那我们来看。它的这个支气管的这个直径是不是变大了？就感觉它的这个支气管变粗了，是这种概念的。好了，那你想想，支气管变粗了，它容量的痰是不是就多了呀？好，所以这都是鉴于它的湿性咳嗽的。那它的这个咳嗽特点呢，痰液非常多，所以它一般是伴有痰液的。好，这个是我们刚给大家看的这个肺结核之后多发了一些空洞，都变成空洞了啊！看看他的年龄是不是也是青壮年呢？
好了，那我们再来看咳嗽它的时间和它的这个节律。那咳嗽这个时间，如果是突然发生的，就刚才我们说了，吃着饭，一个米粒呛进我们的气管里了，你是不是赶紧咳嗽把它咳出来？或者是你在家待着，然后你家隔壁邻居炒辣椒了啊，这个刺激性的这个味道好呛啊，那么刺激性的气体吸入，或者是刺激性的异物吸入之后，我们都会突然间咳嗽一下。那这是突然间发生的，注意跟这2个字相关，突然。好，阵发性的就是它持续一段时间，那么这个时间是比较短暂的，然后过一会儿就会消失了，症状就会减轻了，那这叫阵发性的咳嗽。好，那第一个叫什么？百日咳。百日咳它的特点，从中医讲，我们是不是要顿咳，对吧？顿那就是一顿一顿，我们经常说吃1顿饭2顿饭这样说话，那么顿，所以它是阵发性的。支气管的肺癌它也是阵发性的，这一段时间然后咳嗽，那成阵发性。还有哮喘，我们说它有中医讲叫哮病对应的，它有发作期和缓解期，所以你就这样联想，这叫中西医结合起来了，这样记起来就没那么的难了。所以它是不是阵发性的呀？好了，那长期的慢性的咳嗽，刚才我们说了，那是谁呀？慢支啊，老大爷叫老慢支，他一定是老年人。那么长期的慢性的支气管炎，所以是他长期的这种咳嗽。那么还有我们刚才看图，支扩它也是支气管扩张开来了，所以它的咳嗽不仅有痰液，而且它是长期的慢性的咳嗽。好了，那再来看清晨咳嗽，慢支为什么会清晨咳嗽？包括支气管扩张，包括肺脓肿。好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第3条和第4条这2个有相似之处，为什么？第一个，首先他们的咳的时间比较长。第二个，他们咳的痰的特点是不是跟刚才那个章节学的都是湿性咳嗽，所以它有痰液。好，那么纵观我们刚才这2个特点，所以我们能够给它对应出来，它是清晨咳嗽。为什么？因为晚上我们在睡觉在休息的时候，我们一般是不是睡1宿觉，我们一般也不起来，那么但是我们休息的时候，睡觉的过程当中，我们的肺是不是还在正常的呼吸，它还在产生我们的这个痰液，是这样的吧？好，但是你这一晚上你在睡觉，你并没有把痰咳出来，所以到了清晨早上起来的时候，你的肺部里边应该充满了大量的痰液，所以早上起来你第一件事情就要把肺部充满的这个大量痰液赶快把它咳出去。所以清晨咳伴的这个疾病，它的咳嗽的特点一定是伴有湿性咳嗽的，并且它的痰量是比较多的才会这样的。好了，那么夜间咳嗽就是晚上咳嗽。那么夜间咳嗽它的特点是什么？见有我们的左心衰和我们的肺结核。那左心衰大家都知道，心衰经常我们是不是听说有的这个老年人有心脏病史的，那在家里晚上睡了一觉，早上起来突然这个家属发现这个人没了，那就是在晚上的时候心脏病的一个发作。好，所以夜间咳嗽那它会一般见于我们的左心衰还有我们的肺结核。好，与体位的关系，我们支扩啊、肺脓肿啊，变换体位时咳嗽加重，为什么？痰液太多了呀，所以它这个液体太多，它变换个体位，这个体位的时候，它感觉这个痰非常多，所以它可能就要咳出来了。好了，那么其实我们的这个方面，首先第一个点突发的，然后还有这个长期的和清晨的这2个对应起来，那么还有这个夜间咳嗽，这几个点需要大家牢记的。我们接着来看咳嗽的音色。这个 PPT 是重点，是重要的考点，可以说是考试的高频考点、必考点，一定要牢记。而且这2个方面，它就第1点和第2条特别容易混淆，所以这张 PPT 重中之重。那么我们来看第一个，声音嘶哑，像我们老师说话时间长了之后，是不是声音就会伴有嘶哑？那么声音伴有嘶哑，声音是哪发出来的呀？跟声带会发生，对吧？声带有关系啊。那么所以想想声带炎，声带发炎了，那它声音是不是就是嘶哑的？好，那么是从喉发出的声音，对吧？所以喉炎啦、喉癌啦，那么我们会引起声音的嘶哑，咽喉、喉部发生。那肿瘤
压迫我们的喉返神经，这个一般是鉴于我们的肺癌的它的一个转移。那么肺癌转移日后，它会导致变越来越大，那么压迫了我们的喉返神经。那喉返神经顾名思义，我们从字面意思上就可以知道呀，喉返神经，那它当然跟发声有关系啊，所以那它会导致声音嘶哑。所以很多这个肺癌的患者到了晚期，你听他的声音是嘶哑的。这个是重要的考点。好了，那下面犬吠样的咳嗽，那犬吠样的咳嗽，犬是什么？就是狗啊，就是小奶狗的那样咳嗽，那样的声音啊，犬吠样的声音。好了，那注意它也有喉，但是它叫喉头炎症水肿，什么意思？是我们的喉部发炎了，喉头发炎了，然后它水肿是变大了。其实它的这个概念是什么意思？喉头严重水肿，它变大了，是不是把我们的这个咽喉部给它堵住了？包括你看后面的气管异物，这是不是也是一个大的东西把它给堵住了？所以我们这咳的这个声音就像小奶狗的那个声音，就叫犬吠样的声音。那么注意，这个是特别容易混淆的第一条和第二条。怎么混淆呢？我们来看声音嘶哑，这有喉炎啊、喉癌啦，对吧？好，这个没有问题，声音嘶哑。但是这个犬吠样咳嗽，那么是喉头炎症，还加了个水肿，是它的意思是喉头它变大了，注意不要忘了水肿二字。那所以这大家就现在想象，脑海要出画面了啊。那么狗和猴在水里游，所以叫犬吠样的声音啊。那么这个是重点，是考试的易错点，再次强调。好了，那鸡鸣样的吼声叫百日咳对应的，这和我们的中诊里边是不是要学的？我们百日咳是不是要称顿咳，就是一顿一顿的咳？那么其实这个百日，我们在以前说话，古代说话，这个百日咳它的这个意思是什么意思啊？其实就是我们的每天都咳，不是说咳100天，不是这个意思啊。百就是每天都咳。那么你就想吧，鸡鸣样，鸡。公鸡打鸣，公鸡打鸣是135打鸣，246不打鸣吗？公鸡打鸣是不是每天都打鸣？所以这样记也可以啊。鸡鸣样吼声，那对应的是百日咳，或者你用别的方法联想，那么百日咳，那么它对应的中诊里边叫顿咳，所以这个鸡呢活了100天，你就给它炖了，对吧？反正就胡乱联系，能记住就好了。好，那我们再来看金属调的咳嗽。那金属调的咳嗽，这个是很特殊的，那它代表了什么？肿瘤。好，比如说什么叫金属？这个声音啊，金属调的这种声音，非常低沉的这种声音，那它代表的是我们的纵隔的肿瘤或者支气管的肺癌，反正就是肿瘤压迫了我们的这个气管。这是会出现金属调的咳嗽。总而言之，这张 PPT 考试都出现过，这是我们的重要的考点。好了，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这张 PPT 也是重要的考点，痰的性质和它的这个量。好，第一个我们来看急性的呼吸道炎症。想一想，我们在讲干性咳嗽和湿性咳嗽的时候怎么讲的呀？那么干性咳嗽是不是痰是少的，或者是没有痰？那它建议主要大家记2个字，一个是急，一个是轻，是吧？好，所以急性的呼吸道炎症，它的痰量它还没有发作，所以它比较少痰量比较少。好了，那么下面我们来看这个痰量多的跟刚才我们讲的清晨咳嗽是不是慢性的长期的咳嗽，它是不是伴有的痰量是多的呀？好，那么又是这3个病，支扩支气管扩张，然后空洞型的肺结核，还有肺脓肿，那怎么记呀？我们来看，把这几个字给大家标出来了，叫扩结肿扩结肿，我们来写这几个字扩结肿，什么意思啊？那么这个扩是什么？组词阔气阔气什么意思？就是有钱，是不是阔气的姐姐就是小姐姐，是吧？阔气的小姐姐非常肿，为什么呀？因为它痰多。这你就可以有想到我们中医的理论了。那我们说这个中医理论，那么肥人多痰湿，是不是？所以它痰湿比较重，所以看起来是胖胖的、肿肿的。那什么？一般为什么会有痰湿啊？吃鱼肉对吧？那么吃这种痰湿比较重的这些食物了。那么所以阔气的姐姐她当然整天就是大鱼啦、大肉啦，这样联想。所以扩结肿，那它对应的是痰量较多的。
好，那么如果痰非常多，那么这个患者痰非常多，那他一般在家里或者是在病房里住院的时候，他会把痰吐到什么地方呀？可能会吐到我们叫痰盂里，或者是吐个这个杯里，或者是我们那种80后用的那种那个大茶缸，是吧？这都有可能，或者是罐头瓶都有可能吐在任何地方。他们这痰量非常多，可能半天的时间这一杯就吐满了。好，那它吐满了，它是不是放在杯里，是不是就在那儿静止啊？好了，那么静止一段时间就会怎样了？想想要出那个画面了，那这个痰静止就会分层了，上面是泡沫啊。那就看我们这张图，就是跟我们喝茶是一个道理的，泡的这个茶上面是白，最上面这层是白白的泡沫，那么中间呢是黄色的浆液层，就是透明的质地的，那到了下面就是黑黑的，就是我们的这个坏死物质了。所以说这个痰久置之后，它也会分为这个3层，那这3个层我们用我们的这个图片一目就了然了，是不是？好，那么不知道大家在家喝不喝茶？那你看我这泡的是什么？这个润喉茶是吧？那我这泡润喉茶能看清吗？那这也是下面是不是坏死物质？然后中间是不是黄色的这个浆液？那刚沏完茶的时候，那最上面一层是不是我们的这个白色的泡沫样啊？这样看可能比较清楚，是吧？白色的泡沫样，跟这是不是挺像的，是吧？那同学说，老师你这样讲，你这是润喉茶，那你还喝吗？那也该喝还得喝，是不是？那我喝一杯。那心比较大，我们这个学医的啊，这个心都应该是比较大的，该吃吃，该喝喝，对吧？遇事别往心里搁，是吧？那我说这个泡温泉看手表，舒服1秒是1秒，是不是？这丝毫没有任何的影响的。好了，那同学说，老师你这泡的润喉茶，我那泡的是2000块钱1斤的这个毛尖呀，信阳的毛尖，而且还是明前的毛尖，怎么办？照样喝了，没有关系。好了，那下面我们再来看啊，大叶性肺炎。大叶性肺炎我们是不是又称为叫肺炎链球菌肺炎啊？那么肺炎链球菌肺炎大家就记啊，铁链子生锈了呀。那铁链子生锈了就什么啊？铁锈色痰呐，对吧？大叶性肺炎就想象铁链子生锈了。好了，急性的肺水肿。注意，千万不要忘记这2个字，叫急性肺水肿。急性肺水肿。好了，那我们的肺水肿什么意思啊？就是我们正常的我们的这个肺泡啊，它外面是包裹着我们的这个血管的。那么血管的时候，我们的这个肺水肿其实就是我们的这个肺泡外面的这个血管啊，它淤血了。那么淤血了之后，这个血呀，它没地方去，所以它就被迫进入到我们的肺泡里了。那我们知道我们的肺泡里边什么呀？肺泡是空气吧，是我们的吸进来的氧气，呼出来的这个二氧化碳，是不是？那么是这样，它是气体啊。那所以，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肺泡里面是有气体存在的，和外面这个血液被迫进来的，那它气体和血液混合在一起的颜色，所以它就称之为叫粉红色的泡沫样痰。粉红色是因为血液进去了，泡沫是因为它本身是有气体的，所以它叫粉红色的泡沫样痰。这个是独一无二的，像这个都是独一无二的，具有唯一性的，考试是一一对应的关系。好了，那我们再看恶臭痰，这个好办，见于厌氧菌感染。什么意思啊？怎么讲？我厌恶你，我厌恶你，厌恶这个恶臭是不是念恶多音字啊？我厌恶你，因为你太臭了，所以恶臭痰它见于的是厌氧菌的感染。厌氧菌感染。好了，那我们再看黄绿色痰，绿对绿，对不对？所以铜绿假单胞菌的感染，绿对绿，黄绿色痰对应的是铜绿假单胞菌的感染。好，那么这几个都有可能考，都出过题，而且这几个都是一一对应的关系，独一无二的。大家一定要记住。那么像这个阔节肿，我们编口诀啊，因为它有3个，这考试都有可能考到。那它痰多，痰多就从中医的角度想痰多，对吧？反正这张 PPT 是重点，必须要掌握的。好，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例题。犬吠样咳嗽见于什么？我们想了，犬吠样咳嗽见于我们的这个猴和狗在水中游，是不是叫急性的这个猴头的炎症水肿，是吧？好，那我们来看这个选项吧。好，那只有我们的 A 选项是急性的这个喉炎。老师说了，你们说这个喉炎啊、喉癌，它见于的是什么？叫声音嘶哑。
嘶哑，对吧？那我们说犬吠样的咳嗽一定要特殊记忆，或者是我们吸入了这个异物吸入了，因为它是会变大变肿大的，把我们的这个喉部给它堵塞了，所以会出现我们的这个犬吠样的咳嗽的声音。好，嘶哑样的咳嗽啊，嘶哑样咳嗽，刚才我们说了，那么除了是喉炎啦、喉癌啦，还有压迫什么喉返神经都跟喉相关的，那还有一个我们是哪儿发生啊？声音嘶哑，声音改变了，对吧？嘶哑样的这种咳嗽，那是什么？声带是不是？所以声带疾患，声带是发生的，它变嘶哑了，声带疾患，所以选 B 选项。